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台湾房屋的张书怀，我的电话是0989274751。那介绍这间房子叫做什么呢？它是新复发建设公司所建立的迪赛尔风格大直风格。就是看一下它的标题，有没有看到？然后再我们带到一下它，看一下门口，这门口的栋建筑物，是不是感觉到很有气派呢？感觉。那我们现在为大家看到一下，你会一定很纳闷，镜头带到这栋建筑正在盖的到底什么？它的现在要盖的就是有名的美孚国际大饭店。那将近是在预计在1年半之后完工。它是属于国际型的饭店。它如果盖好这边在整个大直这边呢，房价可能还会再提高，这是再提高，然后是个不错投资的一个地方。那我们镜头看到那一栋白色建筑物呢，就是我们的有名的爱买，大直的爱买。那这栋距离大概5分钟之内就会到达。那在旁边一点呢，就是我们的爱家乐福。再过去一点呢，就是我们交通枢纽的建南捷运站。那旁边周遭有一些公车站牌，其实交通还蛮便利的。那我们看到这边，左手边这边，那你会觉得说，这边围起来的一栋建筑物，感觉是挡住了，其实不会。其实旁边那建筑物后面呢，就是我们有名的明水路，在那一栋红色的建筑物的后面呢，就是一个有名的泳池公园啦。那它的学区呢，就是在我们右手边这边有一个永安国小，然后它的学区还有滨江国小跟滨江国中，这是他们的共同学区。那再过去一点点呢，就是我们的大直捷运站。那如果你是喜欢在传统市场买东西的呢，那这边我们在过去这边呢有一个大直市场传统市场。那其实整个交通枢纽跟购物方面的跟地理环境其实都是不错的。那加上美孚饭店正在兴建，那整个大直这边呢，其实是一个蛮值得投资的地方跟购买。那我们现在我们主要呢还是看看房子里面。那我们请我们的阿元为大家介绍房子的里面吧。Let's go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已经进到了这个房子里面喽，那就赶快来跟大家做一个基本的资料介绍哈。他们这边呢，这个房屋的权状呢是17坪多哈，17.8将近18哈。那主间屋呢是10坪多，附属间屋呢是1坪多，也就是说你室内实际上使用的空间呢大概是12坪左右。那他们这边的格局呢是属于1+1房1厅1卫哈，大概是这样子。好，那首先呢，当我们一进来呢，你就会看到这里是一个迷你的小玄关。那这里呢，其实就是放它的鞋柜哈，你鞋柜什么的都可以放在这里哦。然后呢，它这里其实就是管线都帮你配好了，这个就是放电视的地方。所以呢，沙发当然就是在这里咯。好，你可以坐在这边，然后呢，在这边看电视，有没有？看起来蛮舒服的。而且呢，还有这么漂亮的这个水晶灯。那其实你也会注意到它有基本的挑高。所以呢是没有压迫感的，我这样子都还没有碰到屋顶哦。好，那当我一进来之后呢，其实呢，屋主把这里设计成等于是说他个人的一个工作的一个地方。你看椅子在这里，你可以在这里摆你的笔电啊，平常在这边做一些功课，或者是什么之类的哈。那当然，它等于是这里做一个，等于是说已经有一个空间隔起来了，让你觉得这里就是一个睡觉的地方。那它这里呢摆了一张双人床，你就可以在那边睡觉，还蛮不错的。那这里呢其实是他们的阳台哦，来感受一下。你有没有发现说，像它这种坐北朝南的格局，有没有？飞机这样飞过去，刚好有一台飞机，然后101大楼你在那里就看得到了。它栋距就是这么样的辽阔，有没有觉得非常的棒呢？所以它这边的 view 非常的好，包含说以后这里美孚国际大饭店一盖好了之后呢，就会更棒咯。好。那再来呢，我们再来到这里哦。你看到呢，这里呢其实就是卫浴设备，然后简易的开放式厨房跟一个和室。那你和室呢，它这里其实是活动的，就是活动的，可以移动的就对了哈。然后呢，这边也可以欣赏风景。那你平常比如说吃饭啦，你也可以在这里，或者在这边跟人家打麻将什么之类的。好，然后呢，他们这里呢。采用的是电磁炉，那当然就会比较安全一点。好，那至于里面的卫浴设备你稍微看一下，基本的
你看连这个，这个淋浴的，然后这个洗手的，还有这个马桶啊，该有的基本的都有，好，那今天呢，我们原则上呢就为大家介绍到这里喽。那如果呢，你要是对于这个房子感到非常有兴趣，觉得好漂亮那想要知道它到底是多少钱呢？那就麻烦来电询问了。好，那我是台湾房屋的陈泰元，电话号码呢是0920-120-504。那我们下一集再见喽。